不止景气热，还有咖啡战场也打得火热。尤其有台湾咖啡市场很大，一年喝掉超过42亿杯的咖啡，怎么抢这块大饼呢？你会看到这几年越来越多这种特色咖啡店，像是最近越南咖啡店呢就开来我们台湾，有道地的椰子咖啡冰沙，据说很热门哦，而且排队人潮从店里面一路排到路上。另外还有韩国这种网美咖啡厅啊，不止可以喝咖啡，还有招牌的巨无霸可颂，快手拿果汁机搅拌奶泡，刮刀把冰沙装进杯里，椰子奶泡加上咖啡，这招牌椰奶咖啡冰沙就完成了。从越南漂洋过海来到台湾，不过这小小一杯就要160块，价格是在越南的2倍，但价格没影响民众的尝鲜感。平日下午排队要排超过1小时，常常人龙有多夸张，一路拿着咖啡走出店外，排队人潮蔓延两家店面，就要来一尝这特别口味。蛮喜欢喝那个咖啡椰奶的，前天有喝过，然后今天也来特别喝。另一边还有来自韩国的巨无霸可颂，刚出炉旁贡贡，简直不要太夸张，一整颗就占了半个烤盘大，放上托盘更明显，根本旁边小小迷你版的10倍，还附上整杯固态奶泡加上摩卡，你可以沾着吃，也可以直接吃。咬下一口有够酥脆，一层层酥皮在嘴里化开，但实在是太大块，切成3块，一人一半，感情不会散啦。巨大可颂到底有多大？这三位美女切了这么多块还是吃不完，特别切了一块要给我吃，那我现在就来试试看有多好吃。真的是酥脆又可口，谢谢。今天来就是想要吃巨大可颂，然后我们提前1个小时就来预订。咖啡厅可颂夯到店家说每天限量30个，不到下午就订光光。而日本京都网红咖啡馆也在中山装潢新店。台湾人真的太爱咖啡厅，10年来光是咖啡厅的数量就增加了1.6倍，也难怪不止美式咖啡，日本、韩国、越南都跟着抢进这块黑金市场，纷纷插旗布局。东森财经新闻王家宏、张仁君台北采访报道。看盘不中断，赶快来按赞。财经24小时股市直播来喽，快点扫 QR Code 加入，让我们来陪着你们看盘，最及时的盘中资讯，最权威的投资分析，满满一整天盘后交战，都在东森财经24小时股市直播。